发现了一个很厉害的东西，完全赛博朋克风，根本就是噱头监制的感觉。你看，02，它是一个移动电源，中国大陆讲充电宝，我的充电宝是这样拿的。老板不在，赶快开。啊，我就说行动电源嘛 ，USB Type C， 好，这边有一个卡榫，所以你录影的时候，你可以用12伏、13伏，这个都可以用。然后这边还有，你看这是台湾用的，所以他们到欧洲的时候就会换成那种3孔的那种国外那种接头。这边有一个 OLED 荧幕哦，充电只需要2个小时就可以把它充满了。他们准备推出可以是用拖的就可以走，一个这个站在车上可以露营，可以板凳，要修正。再让他爸过来讲，问起来多好。这是很科幻的风格，我觉得整个战斗感都出来了，很棒，我觉得这个超级赞的。